我是 Mohit Kama，您正在收看艾特 Mohit Kama Official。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谈一个非常强大的概念：少说话，多行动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大多数人只是谈论他们的梦想。我要开始做生意，我要变得富有，我要创建一个 YouTube 频道。但现实是，他们从来没有真正开始。第一章，为什么说太多是有害的？当你把自己的计划告诉别人时，你会获得一种短暂的快乐。你会感觉自己已经取得了一些成就，但实际上，你的大脑已经提前获得了奖励。你努力工作的动力会下降，你不会真正去行动。这被称为虚假的成就感。第二章，成功的人在做什么？成功的人默默的工作，不把自己的计划告诉别人，只展示结果。他们的原则是努力、坚持、行动。第三章，行动的力量。行动并不意味着你必须完美，行动意味着开始、学习、变得更好。如果你一直等待正确的时机，你将永远不会开始。事实是，正确的时机永远不会到来。第四章，停止过度思考。过度思考也是一个巨大的障碍。人们总是在想，如果我失败了怎么办？别人会怎么说？钱从哪里来？结果是，他们什么都不做。解决方法：少想，多做。第五章，小步骤的力量。大任务看起来很困难，但小步骤却很容易。例如，开始一个 YouTube 频道看起来很难，但制作一个视频却很简单。开始一个生意看起来很难，但卖出一件商品却很简单。从小步骤开始。第六章，坚持等于成功。成功不是一天就能获得的，每天一点点进步才是成功。例如，每天一个视频等于一年365个视频。每天学习一项技能等于一年成为专家。第七章，别人会怎么说？最大的恐惧是别人会怎么说。现实是，人们只会说几天，然后就会忘记。但如果你从未开始，你会后悔一辈子。最后的教训，朋友们，人生就是一个项目，你有2个选择，只是一味地说，或者亲手打造你的人生。选择权在你手中。今日行动计划。从今天开始：1. 写下你的一个目标。2. 不要告诉任何人。3. 立刻开始行动。结尾。这本书的信息非常简单：少说话，多行动。如果你想改变你的人生，从今天开始行动，保持坚持，默默努力。如果你喜欢，请订阅频道，点赞、评论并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愿真主保佑你。